你好，我是折纸王子，我们来折一款可以扇动翅膀的海鸥。我用的纸边长15厘米，首先把两个角对折，展开，另外两个角对折。展开，翻到背面，两边对折，展开，另外两个边对折，捏住两端，把它挤压到一起，这样摆放。下面的边折向中间的折痕，这一侧也一样。展开，按照折痕把这个角翻到里面去，稍微撑开，翻进去，这一侧也一样。翻到背面，这一面也一样。上面的角往下折，把这个角往上折，展开，对上面的角做开沉折，稍微撑开，把外面这一圈的折痕捏出来。这个边捏出来，这个角捏一下，中间的部分往上折，收到一起。形成这样，把这个角放上去，这里拉开，放上去，另一侧也一样。再从这里把它拉下来，放下来。从这个折痕这里放下来，现在它不是平的，然后对这个角撑开压平，这个角也一样。我们先操作这里，把这个撑开压平，同时这个往里折，压平，形成这样，这一侧也一样，撑开压平，把它折上去一下，翻到背面，这一面也一样。把它放下来，这角的部分撑开压平，这一侧也一样，
把它放上去。这个脚往右折，展开，撑开，按照折痕翻折到右侧。这个脚往左上方折，大概是这个点落在这个脚的中间。展开，撑开，按照折痕翻折上去。把这个往里折一小段，下面的部分撑开，压好，另一侧也一样，这个边往里折一小段，下面撑开，压好，这里撑开，往下折，形成头部，调整一下。翅膀稍微展开一点，捏住这里，两个手，这个手捏住这里，这样来回的拉动，这样就完成了。关注折纸王的学更多，我们下期再见。